有人怕冷，有人不怕冷，原因就两个字，循环。阳气呢，它是一个中医的概念。那从这个咱们现代营养学这个角度呢，那么我们应该怎么去理解它？其实啊，特别简单，我就建议大家把它理解成就是循环问题。啊，哎，循环。那大家想，循环是什么呢？那不就是管道的里面有水吗？对不对？然后有个泵一挤压它，这个水就在管道里流动，这不就是一个循环的问题吗？那你就看影响的因素是什么，有管道的因素啊，也有这里面水的因素，那也有这个泵的因素，然后同时呢你也知道啊，这里面还有一个流得快和慢的问题。那你流得快，它当然就暖和了，对吧？如果流得慢，那当然它就容易冷了。所以大家呢，你就把这个暖啊冷的这个问题呢，你就看成它是一个这个循环的问题。好的，大家你就容易理解了。好生活值得优选。